以后你要想吃地三鲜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做法简单详细，出锅汁明芡亮，外酥里软，鲜香入味，特别下饭。首先准备一个可以生吃的圆茄子，先用刀将茄子蒂给它去掉，再用削皮刀削去外皮，刮秃噜后给它切成2厘米左右的大厚片，然后从中间来一刀，再改刀切成1厘米左右的厚片，切成像这样的大块就可以了。切好之后放入大碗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没过茄子，再放一旁浸泡，这样既可以防止茄子氧化变黑，又可以减少茄子的吸油量。再准备一个不花钱的破土豆，先用削皮刀削去外皮，中间来一刀，再改刀切成厚片，切好之后放入清水中，防止氧化变黑。准备一个青辣椒，先去掉头部，再从中间对半切开，去掉里面的籽和筋。把青椒改刀切成菱形块，切好后装入盘中。再准备半个红辣椒，把里面的籽去掉，中间切2刀，再改刀切成大块。切好之后和青椒放在一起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把大蒜，大蒜也是这道菜的灵魂，先挨个给它拍扁，再剁成蒜末。切好之后放入盘中。准备一段大葱，从中间给它划十字划刀，再改刀切成葱花。切好之后放入盘中备用。地三鲜想要好吃，这个料汁很关键。碗里面倒入适量的生抽，少量的老抽上色，少量的蚝油，1勺盐，1勺鸡精，1勺白糖提鲜，再加入适量的白胡椒粉，加入半碗清水，用筷子充分搅拌均匀，这样我们的料汁就调好了。这时候我们的茄子已经浸泡好了，把茄子抓洗一下，控水捞出来，放入大盆里面，然后再加入少量的玉米淀粉，用手给它抓拌均匀。玉米淀粉一定要少量多次的加入，先让淀粉起到固定的作用。抓匀之后再放入适量的玉米淀粉，用手继续抓拌均匀，直到将每一个茄子上面都均匀地裹上一层淀粉。这样操作可以使炸出来的茄子外皮更加的焦脆。然后将泡好的土豆清洗一下，洗去表面的淀粉，捞出来放入漏盆中控水备用。锅中多倒入一些食用油，将油温烧至60%热，这时候放入1根木筷子，有明显气泡就差不多了。然后先下入我们控好水的土豆块，稍微炸至定型后，用勺子沿着锅底搅动，防止土豆在大火炸制的过程中粘锅，还能让土豆受热均匀。等将土豆炸至外皮焦黄之后，控油捞出。接下来将我们的茄子下入油锅中，炸茄子的时候一定要开大火，这样茄子上面的淀粉才不容易脱落，也可以减少茄子吸油。茄子下锅后先不要急着翻动，炸至稍微定型后再用漏勺不停地翻动，让茄子受热均匀，直到将茄子炸至表皮微微焦黄，
外皮已经非常的酥脆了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放入刚才炸过的土豆块，进行2次复炸，这样土豆块外皮会更加的酥脆。大概炸20秒钟左右，全部炸至焦黄后，控油捞出来备用。然后再将青红辣椒放入油锅中，炸青红辣椒的时间不要太长，炸至10秒钟就可以了。炸好的青红辣椒颜色特别的明亮，口感也非常的清脆好吃。锅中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放入葱蒜爆香，炒香之后倒入我们调好的料汁，大火煮开，大概煮1分钟左右，让所有的调料充分的融合在一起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水淀粉勾芡一下，勾芡也很关键，能让汤汁变粘稠，能够挂在土豆茄子上面，将汤汁熬至稍微粘稠就可以，不用特别的粘稠，等会儿茄子和土豆会吸收汤汁。最后将我们炸好的茄子、土豆和青红辣椒放进来，快速翻炒均匀，让每一个食材上面都挂上汤汁。出锅前再撒入灵魂的蒜末，快速翻炒均匀。哇，实在是太香了，看着就非常有食欲。出锅汁明芡亮，鲜香入味又好吃。这样一道简单又家常的地三鲜就做好了，外酥里软，开胃又下饭，而且一点也不油腻，一顿让你多吃3碗米饭。学会后全家人都夸你是大厨。喜欢吃的朋友可以在家里边试着做一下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大家帮忙点赞收藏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